阿爹早死，阿娘伫咧身躯边，扶持一家庭的生活。从我细汉的时阵，阿娘讲的话我着真听。想起细汉期间，来一个小弟叫做焦仔，阮这个焦仔呀，原来就是阮阿爹少年的时阵，伫外面风流所生后生，回转小家里做回庄。 算嘛是真欢喜的代志，也毋过，若这个招财，以我的腰杆，伫外面的所在，窜到一挂不三不四的兄弟，伫咧厝内底，佫更加真正经，好亲像真乖巧。只不过，阮阿娘身体无好，我无想要伫咧阮阿娘面头前，佮穿这个招财的真面目，所以我放点点，今仔三更爬起，准备要落个假期入去就是哦。 Yeah.